所以我觉得德国在过去欧盟里面是比较轻松的这样的一个色彩、啊嗯、慢慢在做改变。对，所以我觉得未来来讲，不管有没有看到的，这个法国已经派了这个潜水艇来了，然后英国也要派他的伊丽莎白的这个航空母舰来，然后德国又派军舰来，欧洲三个国家都要来亚洲，而且都是针对中国。所以我觉得中国现在反而是过去大家觉得比较对中国友好的欧洲开始改变他们的态度了。好，这范老师说的了、哦、这是美国 军方的媒体叫《星条旗报》说，美国跟日本、法国日前罕见在西太平洋举行联合军事演习，三国呢出动了神盾舰、直升机的母舰、核子潜舰演练反潜作战。不过美国说，我们经常跟日本演训，但少有机会能跟法国海上部队在第七舰队作战区进行操演。这个真的很少见、欸、法国说，在疫情跟政治危机威胁海上安全之际，发挥在印太地区强大战略关系的功效至关重要。欸、法国加进来的嘞，东豪。因为简单讲，过去南太平洋其实是法国的势力范围。那印度洋、英法都有，都还有基地。所以你在看这一次的时候，你可以看出来欧洲重新在重视印太地区、可是你在看 你把那个会跟在联合国的那个视讯会里面在看到那个联合军演，你这里面我们要注意的什么，其实要看中俄之间、中国跟俄国前一阵子才做了的战略轰炸机 的军演、绕过日本的尖阁群岛，就是跑到那边去，这是极度敏感的中俄之间的联手合作。惠斯根在联合国安理会内为什么要讲那件事情？他所负责的督促的一个是叙利亚的那个难民、人道救援、在过去有四个口岸，四个通关的地方，后来在被俄国搞成只有剩下一个。那叙利亚内战已经打得很惨，中国又声援这个俄国，所以你在看这一系列的时候，你都会看到两个国家在一起、一个是中国跟俄国、这两个一合作起来联手的时候，我跟你讲，对东南亚来讲又很头痛。来，那我们看一下，你讲东南亚，因为中国解放军、昨天宣称美国海军擅闯南海，被中方以海空兵力驱逐。那请问他有办法驱逐美国的军舰吗？我觉得应该是跟刚才的那个耿爽的讲话一样，我觉得中国的外交和国防现在就完全就是最近这一年已经非常非常荒腔走板。就是说基本上习近平现在成立一个习近平外交思想研究中心，然后习近平外交思想有人总结说六个字，一个叫大傻逼耍流氓，然后呢一个是到外国发钱嘛，另外耍流氓就是说吹牛恐吓，这次很明显就是吹牛嘛。那个其实这种语言的话在毛泽东时代是非常常见的。毛泽东时代每次都说美军来骚扰我们，被我们坚决的抵抗住，被我们吓跑。每次都这么讲，其实现在证明全是说假的嘛。那么现在就是习近平某种意义上也都回到毛泽东时代了。刚才讲的耿爽的讲话其实在说给习近平听的。他讲那个别个刺头雷灯那句话是习近平最喜欢的毛泽东、那个外国德国大使根本听不懂他在说什么。所以说他完全是他讲中文，可是他应该有翻译啊，同步翻译啊，德文啊。他是引用的毛泽东的典故啊，他是那个给老板听的。他讲的时候同时在中国国内各大媒体引用他的话发成一排的文章，所以你像这种去中国的媒体用霍伊斯根的这个四个字呢去输入，就发现一排的新闻都在讲耿爽讲的话，还特别把它推上热搜，就是要让中国老百姓看。中国的外交、其实现在已经变得是习近平外交，世界各国、现在也是在洗习近平的脸、譬如说最近、我们赶到欧洲、除了这个军事以外、中欧投资协定、不准刘鹤出席，给他延迟。为什么呢？因为刘鹤、是习近平的外交代表，他跟习近平他是习近平的中学的同学、而且、刘鹤是中国的这些高官、少数有留学美国的经历、他是副总理，可是他有留学过哈佛、所以呢他会英文，所以可以说是习近平的首席外交代表、而且他被认为是亲美派、所以呢现在来讲中欧、很明显就是好好的不让刘鹤去开会、意思就是说你们所谓驱逐美国军舰我就驱逐刘鹤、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我根本不要理你习近平、你习近平的代表我就不理你。那美国的军舰真的在南海会被他驱逐吗？其实美国军舰开走了，
正常开过去开走了，他就说哎被我驱逐了。哦，在我后面他开走之后就说哎被我驱逐了。其实哦下次他又来了，哪有被驱逐。